在今天的天气状况来说，上午还是一个闷热的天气，户外活动记得要多喝水。但是午后阵雨嘞，山区的部分都偏多。今天下午啊，如果你放着暑假的同学在山区旅游，下午的时候你可要注意咯。我们来看看准备出门的户外天气了。在现在的这个时候，可以注意到阳光露脸的地方气温都升得很快，北部在30，中部地区29度，南部地区也已经在30度了。不过过了高雄以南啊，到了垦丁啊，垦丁在下雨哦，还有台东在下雨，另外花莲也在下雨，东部的海边的部分包含了垦丁呢都有在下雨。所以这三个地方的旅游啊，提醒你啊，带着雨具啊，今天呢上午这段时间的降雨还会蛮明显的。啊，外岛地区呢阳光都露脸了。今天的天气形态来说，你有没有注意到为什么在东半部地区跟垦丁会下雨呢？我们就来看看卫星云图。从卫星云图上我们可以注意到，在台湾东方有一些小的对流云层在发展，另外一个就是在巴士海峡了。可以看到这边的云层发展起来以后，现在接近陆地了。相对的在这花东地区包含垦丁呢，今天白天都会云层偏多，普遍的有阵雨的状况发生。而这个云层的影响呢，最主要的原因是北边呢这边倒是有个小低气压。就来看看地面天气图了。从地面天气图上可以注意到，这边有个小低气压，相对的整个气流的走向是以这个方向在走，相对的水汽就上来了。所以呢，今天在花东还有包含垦丁旅游的朋友，天气不稳定。不过到了台湾的西半部地区可就天气晴朗，雨呢偏向于午后阵雨的天气形态了。所以呢，北部的朋友跟西半部地区的朋友，包含了高雄以北的朋友，今天的塞巴侯的现象还会蛮明显的哦。下午外出行车要注意安全了，甚至在嘉南平原伴随着打雷的现象，下午在务农的朋友也要注意。那这个低压呢，到了明天就会逐渐的消失掉了，我们的水汽在明天也会减少一点。不过整个降雨的形态来说，午后阵雨的状况来说，会持续到星期三。什么原因？最主要当然跟高压有关了。有没有注意到太平洋高压减弱嘞？所以我们的阵雨也比较偏多。等到星期三以后开始，高压势力逐渐往西的方向伸展，周四以后开始可又回到天气晴朗又炎热，塞巴侯呢只剩下山区有。那再来当然看看今天的温度了。这个雨多啊，有个好处，可以看到高温率有个下降咯。北部在34，中部地区呢在33，南部在34度，东半部在32，都略为了下降的一度了。但是呢，中部以北都是偏向于午后阵雨，南部地区呢在台南高雄也是偏向于午后阵雨。但是到了恒春半岛，尤其是垦丁啊，今天白天都有些零星的短暂雨。东半部地区是花莲跟台东有短暂雨，宜兰是偏向于午后阵雨。所以有没有注意到今天的降雨偏多了？那要多到什么时候啊？就来看看未来一周的天气了。多到礼拜三，礼拜三的时候呢，午后阵雨还偏多，不过好处是什么？高温略微的下降。等到了星期四以后啊，随着太平洋高压势力伸展过来，又回到了35度的高温了。但是山区呢还是有一点点午后阵雨，平地就不会下了。所以呢，这个礼拜的天气形态来说，周三前降雨会比较偏多一点。那小丁宁给您个提醒了，最主要呢，中午的天气闷热，记得要多喝水哦。下午呢，阵雨方面来说还是蛮明显的哦。等一下外出下午的时候记得要携带雨具。现场交还给淑芬。